最近经济不好，就买点素菜吧。这小破电驴速度太慢了，该换个大的了。洗菜好累呀，猫的爪子就是不好用啊。真想长一双像人类的手，那样切菜就方便了。我炒，哎呀，一桌都是素菜，对付吃吧。吃完饭还得自己洗碗，有找只小母猫好。